烧窑小胡子，好看。哼哼，去哪了？溜达。去，你不跟小胡子打呢吗？怎么又搂好看？啊，小宝。看，回头打不打？不打我关机了。还有这种主人？主人爱好世界和平，爱好猫咪打架。他喜欢看猫打架。都是在家闲着的。你起来，你刚才挡镜头挡得这么严呢？嫌你胖了？你是不是胖了？好看，好看。啊，玩去吧。扭扭捏捏，溜溜达达，那个大长腿，直接出门就能上房顶。小胡子，小宝，快去给他消灭掉，代表月亮。小宝厉害着呢，小宝顾头不顾尾，你吧啦。小宝，哎呦，毁容了！快跑啊，小宝！把刘海都给抓乱了啊！头型都不帅了。我去，小宝要吃亏呀！肯定嘛，又底下力气也没他大，就是，年龄也没他大。体重也没太大，爪子也没有人长。卡了。胡子，你瞅。好了，不打了，小胡子。你俩是一个级别的吗？哎呦喂！我去。小宝，快跑啊，逃啊！你是不是想点二百？还露一头。对，从底下一头跑，宝宝。哎呀，那爱玩，打不过就跑嘛。你瞅瞅，老被小胡子扇嘴巴的。快逃！人家打脸都是打对方，你看你老被小胡子打脸。生气了，不高兴了。快走，冲！快跑吧！楼梯口跑啊！不要恋战了啊！被打几下就得了。大了，他就没有经验了。哎，你瞅小胡子就像个大猴子似的，小胡子像个大马猴子似的。小宝不跟他玩了，快点。就是，你早晚你被毁容。来，宝来。你瞅这身子还往出蹭呢，他估计要袭击他。没叫你，你别老欺负小宝啊。你不能在这床上尿尿啊，听见没有啊，小胡子。小宝，你瞅着还搞那当蜘蛛侠呢。小胡子都出去了。嗯、快去吧，胡子出去了。快去吧，你瞅着。那我就放心了，脑袋就可伸出来了。掉下来了。别刚那学蝙蝠了啊。你要不要这么萌啊？嗯、啊，嘿嘿，宝，你看，小宝就是非常的有闲心，也能和猫打，也能和人打呢。虽然打不过，但我们不惧。你去，人还能谁指劲打你咋的？让你占点便宜而已。好看，胡子。你在这守着小宝呢，你瞅小宝见你收架就跑过去了，多害怕你。OK， 好嘞，倒点水，谁渴谁喝啊。